觉得应该叫做蓝白脱口秀。蓝白河揭晓前戏，蒋万安出示脱口秀超有梗，一登台就像捡到枪，狂酸民进党。朱立伦主席今天没有来，所以今天没有来猪。陈时中、薛瑞元没有来，所以今天没有高端人士。社群之夜，全场笑翻，小心要把监督变有趣。蓝营、白营、郭正营都各有代表人物，展现非绿大团结。而即将要揭晓的蓝白河正副人选，小心也蓄势待发，准备邀请柯文哲。只要蓝白河明天宣布确定之后，那我们就会开始启动相关的一些文宣跟邀约的规划。期盼有双母鸡带队，但整合前夕，柯办要求国民党上传民调原始数据，但到 Daylight 都无消无息。那至于其他幕僚有什么意见，我想都可以表达嘛。哦，那表达以后就大家按着游戏规则来走。这话说的直白，而民调公布前，三位专家在马办举行会前会。二一，准备要挑灯夜战，定出采集原则以及标准。我们今天来是来促成他，不是来变熟牙的。相信啊，应该能够愉快合作，顺利完成任务。因为民调会上蓝白各持己见，柯正营仍判采取共识决。共识决它的这个代表性应该也是比较强大的。整个会议的一个时间是不是没有设限的？我这么大杯咖啡喝完应该可以。到底是侯柯配还是柯侯配来迎战民进党的赖萧配？18号早上在马办即将揭晓。TVBS 新闻化少平林轩台北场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